是开开心心在空气城堡上玩耍的小孩，下一秒就满身伤痕的躺在医院病床上。小小身躯躺在病床上，这名中国幼童的母亲悔不当初，怎么也没想到害惨孩子的罪魁祸首竟然是充气城堡。如果说遇到4级以上的风，就能够直接吹倒，在高温底下还有爆炸的风险。儿童游乐设施暗藏安全隐患，到底有多危险？中国知名自媒体人找来团队亲身实测。城堡加假人的总重约为500公斤，模拟常规的沙袋配重的固定。6个锚点各压100公斤的沙袋，实测显示，在45公里的风速，就是6级风的左右，充气城堡就不受控的大距离的被拖拽的吹动了。测试只在单一风向的条件下进行，若是实际的户外，风向复杂、强度多变，更容易形成扰流和上升力，充气城堡就可能被吹翻。我的天哪，这太可怕了！飞起来了！全副武装上阵体验，连成人都大喊恐怖，更何况是手无寸铁的小孩。一旦这个绳切断的话，它就直接就飞走了。这东西，它甚至这个高度得有2到3层楼高了。小朋友一旦摔下来的话，会摔得非常严重。从郑州、南京到内蒙古，都曾发生过充气城堡坍塌，甚至宛如风筝失控飞走。微博上不敢让孩子玩户外充气城堡，登上热门话题。除了摔落骨折，也可能因为被夹在里面导致窒息。网红利用实验视角提醒家长远离这款隐形杀手。三立新闻陈佩报道。